投资朋友圈助力你的投资决定，欢迎回来。那回来之后啊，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航空板块。那国泰它的这个上月的载客量是上升，但是货运是下跌的。上月的载客量是升2.5%，运载的率呢其实是跌1.3个百分点到83.9%。它的这个货运量及运载率呢都下跌。第一季合计呢载客量是升3.7%，运力增加是6%，但是货运量呢就跌近半成。这样的一个表现来讲的话，其实我们觉得可能也是会和这个中美贸易战方面的一些相关的事情相关。那其实这个客运量和货运量也是反映到了这方面的一个程度。但是我们知道，接下来可能会有这个复活节的假期啊，这样子的话，会不会对于这些航空板块来讲的话，尤其是像国泰这样子的，就是跟那个国外往来比较多这样的一些航空公司，它会受益比较多呢？其实，目前来说的话，其实我们也看到，其实也蛮符合现在的一个经济状况的一个情况。其实它的客运量有一个轻微的一个上升的一个态势，其实就是一个个人消费和整体一个经济的一个货运量的一个不同的一个情况。因为其实个人的一个消费的话，在目前来说，其实并没有太大的一个影响个人的一个消费的一个行为。但是对于企业来说的话，其实他们其实也是很多的影响到他们。其实现在其实，在欧洲或者是美国中美贸易的一个问题，或者是中国的一个情况，他们的一个经济情况，其实并没有完全很炽热的一个情况之下，一个货运量其实在一个下跌的一个情况，其实也是蛮符合一个情理之中的一个情况。那对于他来说，国泰来说的话，那近期来说的这些复活节假期啊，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短期的一些假期来说，可能对于他短期的一个客运量会有一定的一个帮助，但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就是它就算有帮助的话，真正会不会按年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上升，其实也不一定，因为在一个这样的一个对于它来说的话，一个复活节的一个假期来说，其实在一个它一个主要是走一个国际航线的一个情况之下呢，它其实并没有太多的一个，目前来说没有太多的一个受益，说之前有一个低的一个基数或者是怎么样，因为其实它主要的一个之前的一个盈利方面的一个偏差，主要是它因为它自己一个投资的一个问题。那目前来说，在它一个整体的一个国际航线里面，其实它真正说有一个比较差的一个低的一个基数并没有，所以现在来说的话，虽然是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假期，但是它来说的话，对于它的一个运载的一个方面其实没有太大的影响，反而我们可以想，它近期有蛮多的其他的一些就是收购了这个 Hong Kong Express， 它是对它一个长期来说，对它一个在联航方面的一个其实是很有帮助的。另外，其实它也是持有这个就是国航方面的一个股份，那它在一个国航方面，其实我们可以在另外一个方向去想，就是国航，就是内地的一些航空公司的话，他们在一些之前也是一个征费减半的一个情况下，也是有一个带动他们的一个盈利。另外，其实在内地的话，就最近有一个5·1的一个假期，其实也是刚刚公布的一个情况，这样其实也可以刺激这个消费。那刚好就是说，在内地的一些就是旅游方面的一个情况的话，其实在去年来说的话，其实也是刚好有一个基数的一个方面，也是对于它来说，对于内地的一些航空的一个板块来说，其实还是有一定的一个利好的一个状态。所以这样子，我们可以另外一个方向去想，这个国泰的话，它在收购了 Hong Kong Express， 对它一个长期的一个营运方面，虽然是一个收购的一个价格是蛮高的一个状态，但是对于它整体的多方面去营运的它的一个航空的一个情况，其实是蛮有利。另外，它是持有内地的一个航空股的一个股份的话，这个国航其实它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运力在整个板块里面，其实在一个领先的一个位置，所以也是能够收益到内地的一些就是他们一个游客上升，或者是他们去走国际航线的一个在过去年低基数的这一个上升的这一个动力，也是一个利好。但是最近来说，其实它受益于这个收购的一个情况，它其实也是有一个蛮大的一个涨幅，所以可能短期来说的话，因为其实也没有太多的一个短期的一个利好的因素给到它动力，短期可能也是有机会有一些短期的一个获利盘做一个回吐的一个状态。对，所以这也是对于国泰的一个整体一个评估。那对于整个板块来讲，您觉得说，飞机股啊，最近一段时间其实我们也没有说谈论特别多。那这个板块的话，就是消沉了一段时间之后，你觉得说它什么时候才会这个更加的有动力呢？其实现在来说的话，他们其实内地的一些航空股，其实他们的整体的动力，其实我感觉看上去其实也差不多消化的差不多了。其实因为在之前征费
减半，然后人民币回稳，然后另外就是油价站稳。其实我们看到油价其实也是往上走的一个状态，所以这个也是对于它来说是一个蛮大的一个隐忧。所以它的话呢，对于这几个航空股来说的话，他们的一个股价其实一个上升的一个蛮多的一个情况之下，而且我们其实看到它去年的一个年报，虽然说没有预期的这么差，但是我们其实看到很多都是因为它的一个补贴而来的。那这些补贴是怎么来的？就是他们走这些“一带一路”的，增加这些“一带一路”的一个航线，那就获得了国家的这些补贴，去给到他们去支撑到这个盈利的状态。那其实我们另外可以想象，如果去掉这些补贴的话，它盈利状况去年盈利状况真的比较难看了。所以今年来说的话，我们看到其实它短期对于它的一个股价的一个推动的一个因素，其实真正能够消化的，其实可能也消化的差不多了。最重要的那个征费减半也令到它有一个最灿烂的一个升幅在了。所以可能短期来说的话，对于内地的一个航空股，虽然我们其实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假期方面，其实对于他们的一个消费就是旅游方面也有一定的一个带动的话。但是其实我们短期的话看到这个股价，因为在征费减半来说的话，在它的一个这个带动下，令到它这个刺激到它股价上升的太高了，所以可能短期的话，可能有机会在这个高位是一个蛮大的一个阻力位。对，所以也是可能要调整一下。那我们也是非常感谢翠琴这一时段和我们的分享，谢谢您。那我们也是下午2点半和大家再相约在朋友圈。